就在剛剛，集裝箱裡竟然灌滿了海水，把在場的尋寶人都澆了一個透心涼。涂老亮決定拍賣新集裝箱給尋寶人送一波福利。波姐花17萬買下的大盲盒，打開後卻只是一個被遮蓋岩石的超大物品。其他尋寶人都認為這次虧定了，但波姐卻認為這裡面藏有寶藏。只因這個集裝箱來自阿根廷，那裡是著名的恐龍化石產地。結合盲盒裡這個大物件的造型，十有八九這就是一個恐龍化石。如果是真的，那盲盒的收益輕鬆價值10萬。在助理的幫助下，波姐開始驗貨，但物品包裹得太過結實，手忙腳亂的波姐在嘗試了幾次之後，終於切開了繩子。但在打開的下一秒，波姐就傻了眼，這哪裡是恐龍化石，這就是一匹塑料馬。要知道這個盲盒波姐花了17萬才買下來，但是在清理中發現這個盲盒內除了這匹馬並沒有其他物品。難道這匹馬是世界頂級雕塑才會單獨運送嗎？如果真是頂級雕塑，或許能收回成本。波姐對這匹馬做了全身檢查，發現上面沒有任何標籤，實錘這就是一個兒童樂園的擺件。這種馬在市場上就是1毛錢11個，1分不值。最終波姐這次是1分錢的成本都沒有收回来，也不知道是哪個有品位的小可愛送給波姐這麼大一個見面禮。但接下來的集裝箱對每個人來說都是一次重大的考驗，買對了能一夜暴富，買錯了就只能下海。花12萬買下的盲盒打開後卻只有幾個破圓筒，但尋寶人卻堅信裡面有一座金礦，因為從上面的標籤來看，這是來自德國的化學物品。結合這個集裝箱的尺寸，這些化學物最少能有1噸重。如果是真的，這次盲盒將輕鬆大賺10萬美元。不過這個盲盒對每個人都充滿了危險，因為裡面還藏有一些化學原料。3劍客特地穿上防護服進行驗貨，先搬出2桶2氯甲烷，再把一些圓筒搬出來後，打開後裡面裝了滿滿的空氣。此時波姐心情開始複雜起来，在集装箱內隨意觸碰了幾個圓筒，不出意外這些桶依舊是空的。很明顯這裡面並沒有任何的金礦，也沒有有機食品，有的就只是一些化學原料。就在众人失望的時候，烏茲又挪出一托盤的物品，波姐上去一檢查，發现這是一批過期的化肥。波姐只好打電話求助老公，本以為會在老公那裡得到好消息的波姐，卻沒想到再次被潑了冷水。這些2氯甲烷最多值2000美元，剩下的雜物還能賣800美元，花了18000美元，最後收回來2800美元。雞賊的3劍客瞬間變臉，直接扔下東西走人了。孤立無援的波姐決定單幹，這次的集裝箱對每個人來說都是一次發財的機會。打開箱門就看到一堆輪胎和一堆塑料製品，最終波姐花了17500美元的價格成功拿下。花17000美元買下的盲盒打開後，裡面卻是一堆假塑料。其他人認為這是一堆沒用的垃圾，但波姐卻從門口的輪胎推斷裡面不排除有好貨的可能，並且盲盒裡面還放着一個汽油罐，萬一裡面裝有汽車，這次直接一波飛。眾人走後，波姐開始開心的驗貨，先將外層的一些高爾夫用具清理出來，很快就在一個紙箱內找到一個自由女神像，緊接着一個塑料埃菲爾塔就被開出來，單單是這幾個工藝品就已經給波姐回本1萬美元。然而就在波姐以为自己足夠幸運的時候，在盲盒深處發現的東西直接讓波姐尖叫起來，這竟然是2輛卡丁車。面對這意外驚喜，波姐也是難以控制心情。自己雖然對卡丁車懂得不多，但光看着顏色和座椅就知道不簡單。波姐也是給每輛車估價5000美元。波姐這次時來運轉，小賺了2500美元。